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嫦娥弓背虾。这个虾是我托朋友弄来的。正常的话，这种冷冻的虾市场价在80块钱左右一斤。在台州当地，渔民们也管这种虾叫蝴蝶虾，它属于嫦娥虾科。大家听这个名字应该觉得挺陌生的，但如果我说咱们平时常见的北极甜虾、牡丹虾都是属于这个嫦娥虾科，大家应该心里就有概念了。对，没错，嫦娥虾科有一个共同点，就是它的肉质都比较甜。这玩意儿如果要是鲜活的，或者是经过专业的处理冷冻过，是可以吃刺身的。但我拿到的这个并不是品牌货，也不是鲜活的，所以保险起见，我还是先给它蒸熟了，然后再去品尝。蒸之前咱们先观察一下。我们看到这个虾有一个特点，就是它虾身中段，虾壳上都有一个小红点儿，每只虾上都有。然后是它这个虾头，这么看起来真的非常像日本的牡丹虾。还有一个有意思的点就是这个虾头，你看里边全都是虾籽儿，而这个虾头里就没有籽儿，它的籽儿全在腹部。头部的籽儿实际上是卵巢中已经成熟但尚未排出的卵，而这个腹部的籽儿是受精后的卵。好啊，不多废话，直接给它蒸个桑拿。OK， 大功告成。我们一看到这个虾熟了以后，壳上的这个大红点儿依然还在，并且头部的这个籽儿已经完全变成红色的了，而这只的籽儿是在腹部。蒸熟了以后，从蓝色也变成这种橘黄色的了，非常的漂亮。因为那一大盒太多了，我怕蒸完吃不了，所以我就挑了4只头部有籽儿的和4只腹部有籽儿的，总共蒸了8只。直接先包一只这个腹部有籽儿的，看看这俩有什么区别，然后看看这个嫦娥弓背虾吃起来甜不甜。虾壳还是非常的硬的，这种壳非常脆的虾，说明它还是很新鲜的。如果那个虾壳特别的软，而且不好剥，那说明这个虾就冻的时间长了，或者就是壳不新鲜了才冻起来。不过这个虾肉是真的有点小，把虾背掀开，然后把这个虾线去除。不过刚才这个虾背我搁嘴里就能明显吃出来，这个虾非常的甜。这个虾看着挺大，肉真的是有点小的可怜，直接什么调料都不蘸，尝尝什么味儿。比我想象的好吃多了，真的是非常的鲜，比普通的虾要鲜很多很多。尝尝它这个腹部爆的这个籽儿，这个籽儿也是特别的鲜，这个真的是比我想象的要好吃多了，它的虾味特别的浓。我们再尝一个这个头部有籽儿的，把这个头给扒下来，头盖骨掀开。哇，这个是它头部的虾籽儿，真的是看起来特别的饱满。这个头部的籽儿跟腹部的籽儿口感完全不一样，头部的籽儿非常的有嚼劲，并且没有那种颗粒感，跟那种一块大蟹黄的口感差不多。而它腹部爆的这个籽儿搁进嘴里粒粒分明，有点像吃鱼子的感觉。哇，这个真的是不错。有点好奇它的刺身什么味儿，这个做熟了我感觉比普通的虾好吃太多了。美中不足的是这个虾的虾肉实在是太少了，看这个大虾籽儿，这个鲜甜真的是鲜到极致，甜到极致。哇，这只虾背非常的干净。你看这只肚子里爆籽儿的虾头就是空的，非常的空。本来我是觉得这个虾不会翻车，但我没想到这个虾这么好吃，又甜又鲜，鲜的代名词可以说是。哇，这种虾真的就是喜欢吃海鲜的人，那绝对是会爱死这个味道，当零食吃着玩儿。虾肉一蹬就脱壳了，这就证明这个虾是很新鲜的。最后一只，好吃的忘了喝酒。
好啊，最后总结的话就是，这个嫦娥弓背虾其实跟牡丹虾还有北极甜虾是属于同一类别的，哎，它们相差的不是很多。虽然这个虾我没吃刺身，但是它熟了以后真的是那个鲜是鲜到极致，甜也是甜到心里，真的，我觉得确实是不错。如果你要好奇这什么味道的话，可以去超市买点那种普通的熟冻的甜虾，甭管它是哪儿的，其实都是同一虾属同一虾科，吃起来应该差距不是特别大，唯独就是肉太小了，哎，吃着有点着急。不过如果要是当零食吃着玩，哎，还是非常不错的。好，那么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喜欢我的话，记得关注哟，下期再见。